三轮车夫志愿。喂，三轮车的，来咯来咯，倒位咧叫咧？这里叫啦，都在叫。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讲我实在无力气。我地问伊要去倒位，见到对我发脾气。三轮车夫听我讲话，我要倒位就倒位。男人虽死罗马罢了，你敢敢讲无愿意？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讲我实在太容易。三轮不是火车飞，叫我怎样送你去？三轮车夫真有冤话，我讲迄边直去，若有损失拢嘛可以，唔通搁再搁伫。喂，拍车的，你是咧看啥物？无啦无啦，我是看你生做美丽又搁古水。哼，不输贵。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穿着查甫的年纪，迷人的笑容遥遥可知，人倒会是怨念。三轮车夫英俊风度，又搁老实有正义，年轻有为，强壮体格，标准报道荷兰字。三轮车顶美丽小姐，有缘千里来相会，像你这款青春年，人人拢会思慕你。